你看，像最近很多的妈妈带来，常常会问我说，最近听说流感很多，除了流感以外，还有所谓的 RSV， 然后前一阵子还有个 HMPV 人类间质肺炎病毒。你看上面这些症状，好像都差不多。流感是发烧、身体酸痛，然后 RSV 是发烧、咳嗽、RSV 是那个呼吸道融合病毒。我们看下一张。这张其实最重点大家看那个图的左手边绿色那一段，就是我们在疫情期间大家戴口罩、洗手、不出门，呼吸道疾病的人这么的少，然后结果10月解封以后，大家有没有看到黑色就出来了，咚就上来了，然后在去年过年前打了一根锚点以后，我们觉得那大概是最高了，结果你看最上面的红色的线有没有下来？没有，一整年哦。那你看最旁边那个最右边那条线最精彩，所以有流感，有 A 型流感2种，然后有腺病毒，有 RSV， 有副流感病毒，有肠病毒，这就是免疫负债。免疫负债，对。